故事的开始是在大一第一次参加的舞会里。笑容，你走向我，做个邀请的动作。我不知道应该说什么，只觉双脚在发抖，音乐正悠扬人婆娑，我却只觉脸儿红红，随着不断加快的心跳，踩着没有节奏的节奏。鼓起勇气低下头，却又不敢对你说，见过的女孩中你是最美的一个。要是能就这样挽着你手，从现在开始到最后一首，只要不嫌我无不笨拙，你是唯一的选择。从现